这个跑了10万公里的摩托车啊，现在发出了一种这个哀嚎声，不知道什么问题。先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这个现在跑了，这个是显示是91270公里。那实际上我有1年的时间呢是没有这个公里表这个芯儿啊坏掉了啊，没有装那个线，所以呢它那个没有显示。实际算的话差不多是10万公里的。今天突然发现这个有这种声音，大家听一下啊。初步判断呢，应该是这里面的这个表头里面那个齿轮坏掉了的这个声音。发动机还是没问题的感觉，骑的没问题，就这里面一直响。但是我这个摩托车呢，骑了差不多快10年了，跑了10万公里，发动机没有维修过。就是公里表这个线啊，刹车线，这个离合器线，换了几次了啊，但这个转速表这个线没有换过。现在我初步怀疑应该是转速表里面的齿轮坏掉了。声音哀嚎啊，是不是在向我宣布啊，想休息了？那等会儿回去把这个线给拆掉，要不这个线就不用了。摩托车呢能省13年，我这才10年了，还可以骑3年的啊。再坚持坚持吧。看看我这个情况是不是这里面坏了，还是这个应该不是这个公里表这个里面坏了，因为公里表的话，在不走的情况下，只要加油门，它就会响。我感觉应该是这个转速表里面坏了。朋友们，大家觉得我这个摩托车有没有必要重新换一个这个转速表？如果你有这样一辆摩托车，你是修继续用呢，还是直接换新的？